眼望去，一整片阳伞海，从舞台前端向后延伸，一朵伞花底下几乎挤了两三人，铺野餐垫，席地而坐，几乎都是为了这一人而来。现在我们在8:30，早上8:30就来排了。对，要看谁什么吗？温馨。我要看文心啊，昨天有沙尘暴就是旁边都会飞来飞去。我是来看文心风扇，风扇跟遮阳伞。阳伞底下猛扇扇子，小电扇狂吹，再不行就加上清凉喷雾。有歌迷从前天28号上午8点就来卡位，等这一刻等了超过48个小时。掌声欢迎文心目标。一上场劲歌热舞，让歌迷尖叫声不断。我不知道能不能打到后面去耶。免费演唱会地点位于高铁台中站旁，百货业者的大型商业开发案邀来韩星与本土乐团轮番开唱，高温酷暑，但歌迷更加热情如火。即便演唱会场地风大吹沙，甚至伞开花，也丝毫不受影响，看到偶像的兴奋心情。三立新闻曹胜章、李建颖 SM 小组台中报道。